必须灵芝可以给你，不过有个条件。你可搞清楚了，我现在手上可是有人质的，你谈什么条件？你就不想听听吗？你说什么条件，我都答应。把他放了。 干嘛？有人告诉我你吗？告诉我什么？你戴耳朵，你说话的时候，你的回音射起来。先阻止那么多人，眼睛稍微强点。啊，这么大声！哎，你干嘛疼？啊，对不起，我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 他心里只住着别人，你明知道他心里念着无影，为什么还心甘情愿地扑腾？无影，我回英族有些事要处理，三日之后我们在梨花小屋相见，我有特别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讲。这千百年来。 过几轮明月，不曾认识。边爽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你看我带了什么？边爽。岁月蹉跎时节，任由思念天高地远，愿化一缕烟缱绻在你嘴边。 凭什么你让我远离我就要远离啊？我喜欢什么，讨厌什么，想要什么，有几个朋友你了解过吗？你对我一无所知，凭什么对我指手画脚？燕爽，你怎么了？上次让你等空了，我三倍补偿你，我可以吧？嗯，你看，等你的时候摘的这把花都已经蔫了。
你不是赶着要去结婚吗？在这磨蹭什么呢？好，那我走了。世间风雪，思念悠悠无尽，藏在昼夜之间。岁月蹉跎许遇见，任由思念天。我若想要做好这个姻缘，就必须跟过去的自己做个了断，无论你是妖皇也好，弘毅也罢，都是我不得不割舍。以后我不会再去妖族找，也请妖皇避嫌，莫要再来仙族找我。好，那就按你说的，我有办法保住燕少仙缘。我乃十位天皇，这第十位本是神赐，能重塑妖缘，想来也能重塑燕少仙缘。我无法眼睁睁看着他什么也不做，哪怕希望渺茫，哪怕妖孽全失，我也要一试。红衣是我的，只有我能欺负他。看好了，这是我和你们妖皇的婚书，以后我就是你们的妖后。嫁给我好吗？我本不想强求，但刚才看到你来，我知道我心里无论如何都放不下你，所以我改主意了。我就是要强求，就是要和你在一起。我已经错过一千年了，我不想再继续错过了。余生的日子，我一定会尽全力对你好，对天发誓。我喜欢你。我不是不习惯，也不是不甘心，是我一直没弄清楚自己对你的感情。你离开之后，我认清了自己，我是认真的。从始至终，你在我心里都很重要，从未变。是我愚蠢幼稚，因为你一直在我身边，但我误以为你的陪伴都是理所当然的，所以我才忽略了你的心意，忽略了你的感受。我真的很后悔。